马克在大学过了漫长的一天后饿扁了，他的公寓太远，所以他决定去奶奶家。他知道奶奶总是有好吃的东西给他吃，不幸的是啊，他奶奶有一点怪。首先访客得要破解他的谜题，然后就可以尽情的大吃特吃。这一次也是一样，奶奶给马克一张纸条，上面写着黑站晚晚，你懂这是什么意思吗？有一点太迟了。神秘的科学家乔安娜跟朋友打赌，他要在晚上进去市中心的一间空屋，那边没有人住，房子很快就要拆除了。不过传言说有位疯狂科学家用那一栋建筑物当成实验室。他看到了这一栋大楼阴森的建筑时，大约是清晨三点，门扉轻掩，他进去后看到巨大黑暗的门廊，突然间有人开了灯。乔安娜看到一个穿着实验袍的怪异男子，他站在那儿盯着他看了几秒，然后说：早安，我是克拉克博士。可是你不是真的啊！乔安娜惊呼，他怎么知道的呢？虽然科学家在镜子里有影像，但他没有投射影子，那是全向投影。舞蹈教室的意外。有一次，舞蹈教室的一位老板发现迪伦，其中一位老师，躺在其中一间教室的地上，有人打了他的头。老板报警，他们询问舞蹈教室的员工和访客后，有了三名嫌犯。常客柯柔说，他好几天没有去教室了，他放了几天假到沙滩做日光浴去了。另一位老师伊森跟警察说，他的朋友打电话给他找他帮忙，因此迪伦还没有来上班他就离开教室了。迪伦的女友雷拉承认他们早上稍早吵过架，可是他之后去闺蜜家聊吵架的事啊。警察马上就知道谁是幕后黑手了。是柯柔，他说他在沙滩上待了几天，可是他的肤色极为苍白啊。珍娜和爱丽丝带小孩去公园，珍娜在讲手机，她儿子在玩玩具卡车，而爱丽丝的孩子试图堆雪人，她则是在自拍。其中一位妈妈不聪明，你猜得出是谁吗？是爱丽丝。他小孩离他太远，而且冰上有裂缝，珍娜很靠近儿子，保护得了他。强生一家和史密斯一家在家里享受美好时光，强生们忙着看电影，而小孩离猫屎很近，史密斯们在做园艺，而宝宝离蚯蚓很近，谁家的小孩比较有危险？史密斯家的，因为虫有很多会传染给人的细菌。这两位旅人都很累了，以至于上班都睡着了。莎莉开车的时候睡着，而马克驾驶飞机时昏倒了。谁的决定不明智？莎莉，一位飞行员睡着了时，副驾驶可以接手，但是手握方向盘睡着就危险多了。菲利普和戴安去游泳，戴安想练习冲浪，而菲利普只想在湖里放松。其中一个人正犯下大错，你看得出来吗？菲利普，牌子写说河里住满了鳄鱼，而戴安能在暴风雨时轻松冲过大浪。西恩和美琪午后出门散步，美琪买完东西抄近路穿过森林，而西恩则去公园呼吸新鲜空气。他们都走到断桥附近，谁会摔下去？美琪，
西恩拿着白手杖，他靠近以后就会知道前面没有地板，但美琪分心了，看着前方而非地面。苏珊和艾波周末都跟自己的女儿待在一起，苏珊带女儿去海滩，有个超大龙卷风靠近，而她在自拍。艾波把宝宝放在浴缸，她在自拍，没在看着宝宝。哪位妈妈不聪明？苏珊，她的女儿暴露于危险的海洋天候中，艾波这边万一有状况，她伸手就能抓住女儿。卡米拉当时正在地中海附近的豪华游艇上，某天早上他醒来后发现他所有昂贵的戒指都被偷了，他跑去找船长，请船长帮忙寻找他的珠宝。船长询问了船员和乘客后找到三名可疑嫌犯。水手马特奥告诉船长，他当时忙着为早上的潜水活动帮气瓶充气。厨师安德鲁表示，他在当时准备下周的菜单，完全没注意到周围发生的事情。另一名乘客特斯拉声称，前一天潜水后他整个累坏了，他睡到船长来叫他时才醒。经过几分钟的思考和审视，船长终于知道是谁拿走了珠宝，你也想得出来吗？马特奥，他说他忙着在帮气瓶充气，但是气瓶却依旧显示为零。删除的资料。那天，马克他自己公司的首席执行长来上班，他打开了他的电脑。几分钟后，他却从座位上跳起来，抓起电话打给他的警探朋友卢卡斯。当卢卡斯抵达时，马克告诉他，他的电脑上所有与一笔超级重要交易相关的资料都被消除了，其中有三个人曾经接近过这台电脑。于是卢卡斯盘问了他们每个人。会计艾利森告诉警探，电脑宕机了，他只按了键盘上的几个键，然后电脑又开始正常运作了。 IT 专家洛根声称，他只更新了防毒软体，并没有接触其他任何东西。秘书伊芙琳说，他跟洛根在一起，他唯一做的一件事就是重新启动电脑。卢卡斯从电脑和电脑周围取下了指纹，这些就是他所找到的指纹。靠着这些发现，他马上就知道是谁删除了那些档案。你能猜得出来吗？键盘上没有指纹，这意味着艾利森撒谎了。舞会谜团。艾玛从小就梦想着成为舞会皇后，她的梦想很有可能可以实现，因为她很受欢迎，聪明又漂亮。艾玛想在等待结果时在 IG 上直播典礼，但是在举办舞会的学校体育馆里没有 WiFi 或讯号。艾玛一开始很沮丧，但很快她就把注意力集中在了舞会主持人的话上。现在我们要揭晓舞会国王和皇后咯。等等，装选票的箱子在哪儿呢？有人拿走了箱子，把所有的选票都扔到了学校的游泳池里，选票已经读不出来了。校长找到了四名可疑嫌犯，艾娃说他和其他学生一样整晚都在跳舞，史蒂夫说他曾中途离开体育馆约一两分钟去接一个电话，不过他很快就回来了，并继续享受舞会。丽莎解释，在她看到她男友和另一个女孩在一起后，她和男友吵了一架，然后她跑出体育馆，因为她不想有人看到她在哭。艾登说，他晚上不知道什么时候弄丢了领带，所以事故发生时他正在找领带。谁在说谎呢？史蒂夫说谎了，他不可能离开体育馆去接电话，因为体育馆里根本没有讯号。他带你进入一间有三个装满盐水的大水箱的房间，你必须在其中一个水箱里待五分钟。生物学家保证，如果你能活着出来，就会让你重获自由。第一个水箱里有六条大白鲨，第二个水箱里有70条食人鱼，最后一个水箱里则装有危险的箱型水母。你最有机会在哪个水箱里安然活下来呢？
第二个水箱，因为食人鱼是淡水鱼，在盐水中它们无法存活。第十一，你要带领一支远征队去北极。当你航行到那里的时候，一大块冰层掉入水中，引起一波大浪向你袭来。你应该要你的船员怎样做才好呢？停下船，保持静止，直到海浪过去。开始向相反的方向移动，继续前进，在海浪袭来时向海浪迎击。抵向海浪是获得平衡的唯一方法，其他动作都会导致你的船倾覆。第十二，你被困在一个慢慢注满水的房间里，救援要六分钟才能到，而水将在两分钟内满到天花板。不过在地板上有树枝、吸管、水桶，哪个东西可以帮你争取时间呢？水桶，你可以把它倒在你的头上，这样它在里面可以产生空气气泡，让你多呼吸一会。第十四，在露营的时候，你遇到了一只愤怒的棕熊，它慢慢朝你靠近，你应该怎么做呢？开始尽全力狂奔，倒在地上，假装自己失去了意识，待在原地不动。倒在地上，这样熊就不会把你当成威胁了。第十四，奥利弗被困在寒冷的北方，大卫未着寸缕的在沙漠中迷了路，谁会先撑不住呢？大卫，尽管寒冷的天气会让奥利弗颤抖不已，但他的肌肉也会因此迅速的紧绷并放松，为自己保暖。但大卫在阳光下很快就会脱水了。第十五，当你穿过茂密的丛林时，你的腿被一条毒蛇咬伤了，你要怎么安然解决这个问题呢？用嘴把毒液吸出来，用水和布清洗伤口，用衣服的布料把自己的腿绑起来。选第三个方法，绑住你的腿，可以防止毒液扩散到身体的其他部位。Helly 是一位电极工程师，他找到了一个令人兴奋的机会，是去某个大型科技公司工作。他前去面试，却发现没有招聘人员啊，只有一个带有发光小标志的黑暗房间。我经常遇到这种事。正在他靠过去准备仔细看看时，身后的电动门突然关闭了，而且有红灯开始闪烁起来。他发现桌子顶部有五个按钮，开玩笑，是三个啊，真是骗不到你呢。墙上的标语写着，能帮你逃脱的按钮只有一个。如果他按下第一个按钮，那么会有三扇门在他面前打开，第二个按钮会切断电源，而第三个可能锁上或打开他身后门，各一半的概率。那他应该选择哪一个按钮呢？第二个按钮，电力中断时，他身后的门会打开，这样他就可以逃走啦。换作是我，我会仔细考虑一下要不要去那间古怪的公司面试。Billy 和朋友们一起外出玩了一晚，回家时他发现有个影子正尾随着他。他看到了一间房子，门开着，灯也开着，他冲了进去，但门突然锁住了。三扇门总是这样出现在他的眼前，只有一扇门能够通往出口。一号门后面有热熔岩，如果他打开二号门，会有一只15英尺长的饥饿的鳄鱼等着他。三号门后装有巨大的冰块挡着路，他要选哪一扇门才能够逃生呢？
选有冰块的三号门，等冰融化就可以逃脱啦。希望他有带一顿丰盛的午餐，因为这可能要一整个星期呢。有一天 ，Mike 决定去冒险远足，他走了几个小时才找到一个可以扎营的好地方。凌晨一点时，他听到帐篷顶上有水滴声。他走到外面，看到猛烈的雷电风暴即将来临。Mike 有三个选择，但是只有一个能够保护他：一、下坡到布满岩石的平地；二、爬上山顶；三、朝下走进树林。哪一个选择最安全呢？下山走向岩石，在雷暴天气中向高处爬是不行的，他也应该要避开树林，因为闪电会击中树木。 Shen 是一位大自然摄影师，他正在亚马逊丛林工作，他在丛林中越走越远，最后迷路了。他带了足够的水，但他的食物全吃光了。幸运的是，他找到了一个旧的野餐篮子，里面有三种供他吃的食物，但是只有一种是最安全的：一罐蜂蜜、水煮蛋和一个三明治。哪一个才是最好的选择呢？你有七秒做出决定。蜂蜜，无论经过几个月还是几年，它都不会变质的。有一次，一个狱警偶然听到了一些非常令人不安的谣言，有人在计划越狱。狱警查看了监控录影带，并发现有两名女子的行为很可疑。其中一人曾是一名健美运动员，她的肌肉发达，短发，身上还有刺青；另一人则沉默寡言，更喜欢独处，有时会在自己的牢房里哭。狱警看了几遍录影带后，才明白是哪位女子计划越狱。你也能想出是谁吗？是第二个囚犯，因为他的面包里有一把锉刀，他可以用它穿过金属栏杆。绝望的百万富翁南森，一个拥有价值数百万美元企业的成功企业家，从他的朋友杰克森，一个著名的私人侦探，刚从长期的国外旅行回来，他们决定在前往城市的路上顺便去一下南森的别墅。然而当他们走入房子里时，他们发现几乎所有值钱的东西都被偷走了，整个别墅乱得不得了。我才离开一个月而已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南森叫道。杰克森从餐桌上拿起一个苹果，若有所思大嚼了起来。锁没有坏，也就是偷走你东西的人有钥匙可以进来。过了一会，侦探杰克森请南森邀请三个人过来。南森的侄女米娅告诉杰克森，她这阵子都没有来过叔叔家，她的车已经两个月都不能开了，而且别墅离城市太远，公共交通工具也无法抵达。女仆萨拉说，她几个星期前曾来过一趟，送些食物过来并整理一下，但从那之后她就再也没有进过别墅了。园丁亚当告诉侦探，她去度假刚回来，他甚至提出可以把自己的机票给杰克森看。侦探立刻明白谁是这场混乱的幕后黑手了。你有八秒的时间可以想出来哦。犯人是女仆，她说她几个星期前曾送食物，但杰克森从桌子上拿起来吃的苹果却还是非常新鲜。美术课。有一次，怀特女士听到有人在哭，那是她的小学生阿比盖尔。小女孩告诉老师，她储物柜里的饼干不见了，已经好几个星期都被人偷拿走了，但阿比盖尔不知道对方究竟是谁。怀特女士决定帮助小女孩，他们在储物柜上装了一个简单的警报器，如果不是阿比盖尔的人开门，警报器就会响起来。他们躲在角落里开始等待。十分钟后，他们听到了警报。当他们到储物柜时，储物柜已经空了，附近也没有人。但怀特女士注意到有人消失在美术馆的门后。她冲了进去，但一切看起来都很正常。但是，
老师只花不到一分钟就明白究竟是谁偷吃阿比盖尔的饼干。仔细看美术教室的画面，你能在八秒内找出答案吗？是左边的那个女孩，她的画是黑白的，但她的调色板上只有不同深浅的蓝色颜料。也许饼干屑也出卖了她，天晓得。山姆是位真正特别的小姐，前天她才17岁，明年她就会已经是20岁了。她的秘密是什么？山姆不是时间旅人或其他什么的，他出生于12月31日。如果今天是1月1日，可以正确的说，他前天是17岁，第二天他才是18岁。今年最后一天，他将会是19岁，而到了明年，他就将会是20岁了。这是学校的健身日，所有的孩子都会跑相同的距离，每个孩子是根据他们自己跑步结果来进行排名，比利既是第50个跑得最快的，同时也是第50个跑得最慢的孩子。比利的学校有几个孩子呢？即使100听起来很正确，但实际上是99。比利在第一到第50个最快的跑者中排名第50。如果他是最慢的50名，那么必须有99名选手从第50排名到第99。史密斯夫人去警察局报案，说她的古董项链不见了。这位女士很沮丧。当警察抵达时，他们没有发现闯入的迹象，没有被损毁的锁，没有乱开的门，只有一个窗户被打破。屋子里乱七八糟，而且地板上到处都是肮脏的脚印。令人惊讶的是，第二天史密斯夫人因为诈欺罪被捕。为什么？警察确信史密斯夫人对他们撒谎，因为窗户是从里面被打破的。如果从外面打破的，那玻璃碎片将会在房间的地板上。